上个月底，台湾发表全新世代 BMW X4， 让品牌休旅偶数阵容终于凑齐。针对这款车，我们归类出三大特点，分别是帅气的外观、先进的各项配备，以及品牌最坚持的超价表现。首先，我们就有请 BMW 公关 Rex 帮我们进行介绍。在我身后的这一台呢，是全新世代底盘代号 G02 的 BMW X4。这次全新改款最大的差异呢，就在于它整个外观的设计。那我们可以从车头看起，水箱护罩变得更大、更立体。全新 LED 头灯跟水箱护罩是设计是分离的，让目光更为锐利。加上它里面的灯组设计呢，也跟改款前稍有不同。它的前保险下气坝是更具张力，而且采用黑色高光泽的材质去强调它的运动感，也使用黑色高光泽的材质来缀饰它的这个车侧的导流气孔。它标准配备的轮圈尺寸是19寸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全新世代的 BMW X4 上面呢，它的车侧轮廓是更为的流线。它这是全新设计的 LED 尾灯，采用 3D 立体曲面的造型，而且是长条形的一个线条，所以让整个车尾呢更加视觉张力更加宽阔，而且更加科技化。当我们进入全新世代 BMW X4 的座舱内，我们可以发现全新世代 BMW X4 改款的重点呢，第一个是我们互联驾驶科技，另外一个则是我们的 BMW Personal Copilot 之中的智慧驾驶辅助套件的功能。这个车型它所标配的是支援触控的10.25寸中控触控屏幕，那拥有 BMW 原厂中文卫星导航系统。那 BMW Connected Drive 智慧互联驾驶服务里面还有一项非常独特的功能，就是我们可以将我们的车辆与我们的手机绑定。那绑定之后呢，我就算离开车辆，我在家里我也可以轻易掌握我车上所有的情况，包含比如说我车辆是不是有上锁啦，甚至我可以远端遥控我的车子进行定位，或是让我的喇叭响起帮助我寻找我的车辆。那我也可以事先的开启车上的通风系统，那让我们上车的时候是车内的温度比较舒适。这次试驾的 X430i M Sport 车型搭载 2.0 升涡轮引擎，拥有252匹最大马力的输出，在整个超驾过程中会明显的感觉到 X4 就像介于 X2 与 X6 之间的选择，运动感与舒适感达到平衡。最值得一提的是 X4 在隔音工程上非常用心，不管是一般道路还是高速公路，车内都非常的宁静。 X4 整体的表现来说，加速的冲劲没有想象中猛爆，经过坑洞的时候路感的回馈也相当舒适，在比较激烈的连续弯道上，透过 N 款跑车化悬吊，整体支撑性和循迹性相当优异，能让一般民众也体会到热血超驾的感觉。